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直求全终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利取。何来何去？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部将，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此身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全。成人曲，气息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响人啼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有语。入主金宫，何鸿印证。奈何与世，途中疑心。公藏子细，八卦轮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讨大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仰瞻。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归，无耻失人。大邪不泯，无以待己。无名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。道德根，真修道子。修己言语，丝毫不苟。念发言行，事先或说。历历琢磨，似如发邪。荡然无存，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必得利益。真谛妙理，精辟垂世。告诫世人，勿真机。伏魔真机，日日启诵。尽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心念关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腰自不伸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灾承祥。尊敬孝行，转运感应。经传千秋，远者即过。诵念行久，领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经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心印心。96乾坤，暗红灯。轻灾不出，时后手。后在后，后四后，后六后七后八后九后十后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非亲，灵宝齐如于山地。拈花印证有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。等待始至神兵，云雷震开火急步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
水线收圆形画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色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下，无以山前对河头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乐经。用心持念得来救，朵朵金莲举超生。适得其来白杨子，香儿甜甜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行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邪人说话，劳酸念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神通。满天星斗东下去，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理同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指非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员将，百灵观己随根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每方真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起宝星。威震北方人帅手，肃清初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挂云层。龙王来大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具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四令即下生，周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肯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红尘。修持劫内寻路迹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后后再后后4后后6后7后8后9后10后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到此姓名。弟子赵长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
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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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后学导读，今天到此，各位前贤晚安。好，感谢谢谢佩仪，佩仪姐还是跟你按赞咯。各位你的客户的问题，麻烦他的麦克风测试一下。麦克风啦，测试一下，不然今天好像打也比较多，他声音又太小声。今天太小声。对，你今天的声音太小声。好。我的麦克风有一点问题，杂音又比较多一点。那个配，他在吹电风扇啦，电风扇的声音啦。对呀，他的电风扇关起来要吹冷气呀。电风扇要关起来了。同学知道。辛苦了天气太热了啊，太辛苦了。以后要导读的前1分钟，麻烦他测试一下麦克风。可能这是后学师傅，还是声音太小声。